我叫18号，是一个电脑人，我的工作就是给玩家当靶子送快递。昨天躲在草堆里送快递，竟然被老大看作是消极工作。哼，那我今天就积极点，直接去机场钢枪好了。先去 C 字楼里看看，哇，门外有个人，赶紧跳出去。哟吼，很轻松就送出了快递嘛，最近运气真好，再来一次好了。这次就从机场外围的野区开始，先搜点物资然后去送。嗯，差不多了，就这样过去吧。哎，有人打我。又是个电脑人，才不理你呢，我要去送快递。啊，怎么跟到机场来了？你这家伙会破坏我的计划的，去死吧。哎，转了半天一个人都没有，不会又排到电脑人局里了吧？这可怎么办呀？哎，上面有人，先开枪吸引他。怎么一下就被打倒了？我调了伤害降低啊。完了完了，这被老大发现可就糟糕了。咦，还好有好心人帮我收了快递，可是不小心杀了玩家，这该怎么办呀？我叫十八号，是一个电脑人，万万没想到老大不仅没有怪我，还让我以后去负责双排业务，真是美好的一天啊。